力。那个最近该买什么好啊？最近盘势这么难料，一下碰到基金又掉下来，然后下跌到你觉得它会破前低又反弹，实在太难料。不要再问我什么投资四个数字看不了。那你要不要玩一个游戏？玩游戏？玩什么游戏？后面哎呀，鱿鱼游戏我知道。我觉得鱿鱼游戏还蛮适合你的。说真的，我有把它从第一集看到完结篇，就是一个为了钱连命都不要，跟你很像。每次股票点点都 all in， 对不对？钱就这一点了、啊，对不对？好，那有什么受惠股啊？哦，这个你总算有一点逻辑，这样才像讨论嘛，对不对？哦，你想要鱿鱼游戏这么红，那我们生活选股的话，哪一些你觉得是受惠股？中华电信吗？中华电信用它的网络，我大概给你扒了一下。那根据你的逻辑，什么都中华电信收了就好了、啊。电信工资只是一个水管而已，赚不到大钱的，真正受惠的就是 Netflix 嘛，因为这是 Netflix 自制的影集。你看到、哦、这段时间，因为由于游戏的关系 ，Netflix 订户直线上升呢、欸。是我又没有美元，这样子没办法买 Netflix 啊。哎、欸，你这样就问到重点了。其实，在台股里面也是可以交易得到了。你猜猜是什么？哎、欸，要不是 ETF 吧？哎、欸，你真正有够巧的啦！今天就是要跟大家介绍有 Netflix 含量的这个 ETF， 就是统一的00757。老样子，先跟大家介绍00757的选股逻辑。毕竟啊 ，ETF 不能只看名称，看到高息之类的啊，那你就去买，不去检视它选股逻辑跟成分股。毕竟这些是直接影响到绩效的。好，那00757我觉得很简单，因为它的名字就叫统一 FANG Plus。顾名思义呢，它追踪的就是纽约交易所 FANG Plus 这个指数。那这个 ETF 的选股逻辑呢，其实主要的方向是放在科技股。跟非必需的这个民生消费，好，选股逻辑大概是这样，所以可以清楚知道，其实比较科技股为一个导向。那筛选的条件还有两个，第一就是这个市值要50亿的美元以上，好，所以这个规模要非常的大。第二是流通性，每天的成交量又5000万美元。等一下，你这个太复杂了啦，啊、这样不行哦、喔。对啊，这样子我怎么知道它有什么？好啦，公开干单嘞，00757，顾名思义嘛，就是尖牙股系列的啊，例如说像这个。Facebook 啊 ，Apple、Amazon、Netflix 以及 Google 这五家公司为核心，再加上其他的一些股票，例如说大家知道这些 Tesla， 还有中国的这个百度。那因为啊，只有10档成分股的关系，所以就在这里列表直接给大家看啊。所以呢，科技巨头全部都在里面，好不好？哎、欸，可是这10档里面怎么会有百度跟阿里巴巴这种中概股啊？哎、欸，你眼睛真的好，有看到这个不一样之处哦。事实上，是因为 FANG Plus 这个指数的逻辑其实是有包含到 ADR 的，所以你如果是独角兽等级的科技股，都有机会被纳入。像这个百度跟这个阿里巴巴，其实就是中国版的 Google 跟 Amazon 嘛。你知道中国总是有中国的一套，特别是你之前不是在中国工作过吗？对啊，我每次都在淘宝买个，每个月都买个几千块人民币啊，找东西也都是用百度啊。对啊，所以这样是不是也很符合生活选股的原则？不管是一些媒体、电商、AI、大数据，还是电动车，其实都涵盖在这些的成分股里面啊。好，那 ETF 我觉得很重要一点是权重设计，我们就来看一下00757它的权重设计是怎么样。事实上，它是采用平均权重设计。然后每季会再检视再平衡，这样子的好处是让这些科技股有轮流表现的空间啊。毕竟这些公司你看哦，这十家像最近这个 Tesla 动起来或 Nvidia 动起来的时候，哦，这涨势是非常的惊人的、啊。哎、欸，阿格力，那这个00757适合什么样的投资人去买、啊欸？你终于有长一点脑袋了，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感动。不同 ETF， 我说过没有最好的，只有最适合的。那我们举一个例子，像0050这种就是比较以贴近台股大盘指数所设定的产品嘛，台湾前50大市值的公司，所以如果是要追踪指数，0050就很适合。那00757来说，先给大家一个结论了，我觉得适合这个波段操作以及追求市值成长的这一类的投资人。为什么呢？阿格力直接帮大家做回测啦，哦，顺便来验证一下是不是好的一个产品。那之前我们在影片中有教过大家，其实 ETF 的投资蛮适合用乖离率来做一个判断的标准。我们就来直接来看哦，如果是波段操作的情况，我们根据我们之前所教的一些逻辑，跌破季线到 10% 乖离的时候，就给他买个10张。那如果再继续往下跌呢，我们再继续买10张。来看一下，哎，如果上涨了，我不追的情况下，根据刚刚的投资策略，过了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之后会发生什么事？00757挂牌的第一天开始，这样大家会比较有感。那等等，结果就在这里哈、哦。那阿格力
帮大家整理好了，挂牌至今啊，总共有出现三次这样子的买点，而且我帮你整理在这里。如果你买完之后持续持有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报酬率啊波段的记录最高也有 45% 的记录，三个月以内 45% 相当相当不错，是不是比我们两个的绩效都要？不错，你蛮诚实的。这档 ETF 自从成立以来，它年化波动率是 26.4%、所以这个波动率如果是喜欢追求这个短期操作套利的投资人，其实蛮适合研究一下。哎，阿格力，可是那像我这种套牢就是存股的这种人，还有救吗？万一套牢还有救吗？其实啊，看完波动，我们还是要回到存股这个议题。有些人是真的想要存股的，那另外一种是像老边这种不小心套牢变存股的，到底有没有救？答案是有的，好不好？因为我们刚刚看到这个三个月的波动报酬是有机会到 45% 的产品，要拆高摸底，其实坦白来说非常困难啊。那我觉得 ETF 如果真的是看对趋势的话，定期定额是一个很好的方式。所以呢，我们这边的回测除了刚刚讲的波段操作以外，也帮大家做定期定额回测，看看绩效是怎么样。好，那我们设定的条件是说，假设从00757挂牌开始，我们就在每个月的6号买进5000块，哦，这样会有什么样的结果？直接跟老编讲，你真的会有救，因为如果是这样，年化的报酬率有 17.99%， 累积的报酬是 78%， 这个表现也是相当优秀吧？应该比你这几年操盘还要好，对不对？不要这样子啦。好啦，虽然这档哦，它的这个配息不像00750这样是会配给你的，它的配息是滚入到净值里面的，所以它是一个完全追求市值带给你报酬这样的一档 ETF， 所以如果是追求成长型的一个投资人，那你也不需要这些配息的这个现金流的话，我觉得它实测出来的效果对于追求报酬率的投资人来说算是相当好的。好，那总结来说，00757是一档结合尖牙股跟高速成长趋势的科技股所形成的一个 ETF， 那成分股只有10档，算是还蛮平均且集中的啦。好，那接下来就是要提醒大家，由于它投资的都是美股，那老话一句，之前有跟大家讲，投资美股啊，这个波动率就是大家要去留意的。那我查了统一官网的资料，这个指数从2014年以来啊，最大跌幅有 34.2%， 算是非常非常的凶啦。不过同期的这个 S&P 500跟 MSCI 世界指数也是差不多的，这个就交给大家去进一步的评估。不过呢，你持有尖牙股的目的相信就是为了市值的成长。那阿格力去查了一下，这个00757从挂牌2018年以来到现在大涨 1.5 倍啊。那如果是定期定额来投资的话，也有 70% 的报酬，算是相当相当的不错。就像很多人投资00750一样嘛，也是为了追求市值的成长。00750呢，我看从2003年到现在，老编已经涨了5倍这么多了，所以追求这种市值为报酬的目的的话，这种指数类的 ETF 确实相当的一个不错。所以啦，如果你年纪轻轻就开始存股，或者是你已经持有00750了，像是00757这种追求市值成长，而且里面都是世界一流的科技公司的话，我觉得值得大家列入口袋名单，持续的去追踪。